冬季咳嗽痰多，不妨试试这款汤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双，您的专属营养师。冬天天气比较干燥寒冷，很多人会出现咽喉炎、鼻腔炎等问题。今天就给您推荐一款食疗方，是什么呢？玉竹豆腐汤。准备食材如下：豆腐150克，泡发香菇40克，油菜、玉竹各20克，盐适量。首先将豆腐洗净切方块，香菇洗净切丁，油菜洗净切丝，然后将玉竹放入锅内，加水煮10分钟，沥出汤汁留用。我们把油锅烧热后，放入香菇丁、豆腐块，然后加入玉竹汤汁，烧开后下入油菜丝，最后加盐调味就可以了。这道菜里面的原材料有豆腐、香菇、油菜和玉竹。豆腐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钙质，可以帮助我们强筋健骨。香菇中含有的香菇多糖可以提高免疫力。油菜是我们常见的一款蔬菜，它里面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 族，能够预防口腔溃疡。最后，这道汤里面还有一种食材，那就是玉竹。玉竹最好的作用就是可以润肺止咳，它对咽干、口渴、空气干燥引起的咳嗽也是非常有帮助的。这款汤不仅适合冬季饮用，北方雾霾相对较多，这款汤对抗雾霾也是有一定帮助的。如果您觉得这个视频讲得好，请双击点赞，同时点击分享按钮，让您的亲人和朋友们受益。最后记得关注爆炸营养课堂，每天学习健康知识。